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今日要进入信仰学校的第4讲。咱进前有讲过，保罗爱咱脱去咱生命中间歹的习惯，然后爱成就一个新的制服。咱有讲过，这制服的2项特质，第一项就是灵敏，第2项就是温柔。咱今日要来学习的，就是这个制服的第3个性质。就是谦逊，也是讲谦卑。明领受上帝话进前，咱同心来祈祷。十分的主，阮感谢你的恩典，你透过你的话，会当帮助阮调整阮的性命。求主，互阮这个时刻会当平静阮的心，拍开阮心灵的目睭，互阮会当看出你话语的奥秘。也当照安尼去行，来荣光你的性命，也互阮领受利益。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圣主的名，阿门。首先，牧师甲大家分享一个古希腊的一个故事，一个传说。这个传说是有一个古希腊一个真好的发明家，一个真好的这个设计家。伊叫做达德罗斯，伊有真好的手艺，会当设计真侪无同款的物件。有一遍，一位国王叫做米诺斯，起着一个家乐，这家乐那像是一个卖强共款，一般人无法度行出来。为什么？就是因为这个米诺斯伊的王后，有一个私生子生出来，所以这个是一件见效的代志。所以这米诺斯这国王，伊就无要互这件代志，互人知，就将伊这个王后的私生囝，带藏踮伫这个戴德罗斯所起的这个迷宫，在这个家牢内底，来关起来。这件代志过了后。这国王米诺斯伊惊这件代志被泄露出去，这是见效的代志。所以伊嘛烦恼这戴德罗斯会将这代志讲出去，伊就将戴德罗斯甲伊的囝伊卡洛斯2个人关踮一个岛内底一个悬塔中间。因受关伫这岛内底都走袂出去。因为这戴德罗斯伊有真好的手艺，所以伊嘛有真好的发明，所以伊就用迄个焦虑的门甲迄个蜡就是蜡烛的蜡粘两副锡这2副锡会当帮助因飞离开这个岛。所以伊就将这个锡倒伫伊身躯顶，搁倒伫伊的囝。这个伊卡洛斯的身躯顶，2个人就决定要飞离开这个岛。要飞进前这戴德罗斯就甲因囝讲爸爸甲因讲，咱等下飞出去的时阵有2件代志爱注意。第一件代志我这个锡是用焦虑的门羽毛做的，所以咱等下咧飞的时阵。你毋通飞上离这海面上近万一这海涌来破水起来咱这羽毛若淡去了安尼就失去功能，你就落在水内底。这是第一爱注意的代志。第2件爱注意的代志就是讲你嘛袂当飞伤悬。你飞伤悬因为我这支锡是用迄个蜡烛的蜡所固的。所以呢，伤过接近日头伤小的缘故会将这个锡扬去，你就无法度飞过。所以这2项代志你一定要注意。因就开始飞离开这个小岛，一边飞，其实头起时真顺利。后来飞一段时间了，这伊卡洛斯感觉讲哇，我家己已经会晓飞心肝就安尼真得意忘形啊就开始哪飞哪悬，哪飞哪悬，袂记起因老爸来交代的代志。
结果飞离开日头上近的时阵，这个日头的烧将这个蜡扬去，所以伊这个线煞失去光亮。虽然看这个图就是这个戴德罗斯一边飞，要去救因囝，这个无法度救，因囝已经迄个线已经歹去，拢落在海内底，拢淹死伫海中间。这个故事其实甲咱今仔日要讲的主题有真大的关系，就是一个人唔通小过头骄傲，小过头得意忘形啦。得意忘形，会失败了真惨。所以今仔日保罗先生也对咱讲，这个信仰的制服，就是咱基督徒的制服，中间一个真重要的要件。就是爱褪去迄个骄傲，爱穿即个谦卑、一个圣洁的衫。伫即个咱咧讲骄傲有一个神学家叫做厄古斯丁伊认为骄傲是一切罪的源头，是上界大的罪啊。为什么？骄傲上界大的问题就是掠家己做中心。当一个人感觉家己足敖足好，用自我做中心的时阵，伊慢慢的安尼，哪来哪批判家己，哪来哪压高家己，到落尾，伊就要取代上帝。虽然看到真侪人虽然是人，但是伊咧做上帝的代志。譬如讲，咱看到真侪人咧让人审判，讲这个人安怎安怎安怎，这个人毋对毋对。咱知影审判是上帝的代志，咱人会当做判断，但是袂当做审判的工，袂当做定罪的工作。所以，一个人若过头高估家己的时阵，就将家己取代上帝。厄古斯丁咧讲骄傲上界可怕的所在伫倒位？咱一切的邪恶咱若咧犯罪的时阵咱拢知影这个代志是无好的。譬如讲，咱去人偷摕一项物件，咱去人偷摕的时阵，咱就感觉讲这件代志无好，这样偷摕这是毋对的代志，所以咱会感觉讲这是一个邪恶的代志，这是一个毋对的代志。但是骄傲这件代志往往毋是产生伫邪恶中间，是产生伫良善中间。为什么？因为就是一个人感觉伊真好嘛，所以伊较会骄傲嘛。那伊若感觉伊家己无好，家己有缺点，伊就较毋敢遐尼骄傲。但是如果一旦有一个人伊感觉家己足好，我绝对对，我绝对无毋对，一切拢是我对，安尼这样的骄傲啊。所以骄傲毋是产生伫邪恶，是产生伫良善，这是伊上界可怕的所在。所以咱今仔日爱好好来面对这件代志。关系骄傲甲谦卑这件代志，牧师有3项提醒。第一项，咱先爱分别一件代志，就是自卑甲谦卑这两件代志是无共款的。伫中文的和合本圣经中间，有时会出现自卑这个词但是伫中文的和合本的圣经，这自卑这个词其实是谦卑的意思啦，伊是自我谦卑的意思。甲咱一般咧讲自卑感，迄个自卑是无共款的。牧师即摆要讲的是讲自卑感，这个自卑甲谦卑是无共款的。圣经中间的自卑讲一般咱咧讲的自卑感的自卑，就是讲一个人伊对家己有强烈的不足感，甲无安全感，伊感觉家己的能力无够，伊否定家己的价值，对家己的评价真低。这款人伊就会自卑，伊就会无安全感，伊会常常感觉伊家己被拒绝、被看轻、被弃杀。但是谦卑甲这个无共款，谦卑是家己知影家己有上帝互咱的恩赐，咱有一寡优点，我愿意肯定我的优点，但是谦卑的人也知，我毋是一个完全的人，我依然有缺点。所以我需要倚靠上帝开力
来超越过我的缺点。所以我需要谦卑落来，这就是谦卑。所以关系这项，咱来学习三个特质。第一，就是咱一定爱真清楚去认捌咱家己，认捌上帝给咱的恩赐是啥物货，上帝给咱的优点伫倒位。咱来运用咱的恩赐，甲其他的人的恩赐互相配合，来完成上帝给咱的交托。上帝给咱有能力，咱来顺服上帝的带领，好好知影咱家己的优点伫倒，来发挥出来。但是同时，咱嘛爱知影讲，咱是无完全的，咱是有缺点的，咱是有软弱的所在，爱求助怜悯，咱就爱倚靠上帝，去克服家己的软弱，靠上帝刚强起来。一方面无轻看家己，一方面嘛无偏袒家己。最后一项就是，咱生命中间爱充满感恩啊，因为咱知影，毋是咱熬啊。是上帝的恩典，上帝予咱有恩赐，所以咱会当运用咱的恩赐来做一寡代志，可能会成功。上帝嘛知影咱有软弱，予咱会当闪避这软弱，咱才有可能有一点仔成就。所以咱生命中间为什么会当有成就？毋是咱家己熬，是上帝的恩典。所以咱应该爱充满了感恩。这是谦卑的第一项。就是咱上面无自卑，但是咱认捌家己有自信，然后爱谦卑。谦卑的第二项学习的，就是咱今日所读的第二段经文。这是耶稣所讲的一个譬喻。耶稣讲有两个人来到圣殿内底祈祷，一个是法利赛人，一个是某税，是抽象的收税啦，今仔日咱看圣经的描述，咱已经知影结论啦，咱拢感觉讲法利赛人是一个无好的，这某税反倒转会去互上帝看做是义人。但是咱来理解伫耶稣迄个时代听故事的人，甲咱的情景无啥相共，伊也毋知结论啦。当耶稣讲有两个人出现，因着注意听，一个是法利赛人。法利赛人伫因的心目中是绝对的好人啊，因为法利赛这字原本的意思就是分别为圣。迄个时阵，你若要做法利赛人，毋是清清彩彩的当做法利赛人。耶稣迄个时阵，法利赛人无偌济人诶，迄阵应该领有几千人是法利赛人尔，会当被称作法利赛人。因为这群人因是分别为圣，因严格去要求家己的生活，爱保持生活中间的圣洁，因尽力要过一种圣洁的生活，所以因严格去遵守当时阵律法，所以伫律法顶面，因的行为算作是一个好人，一般人做袂到啦。所以这群人大概是真敬重的一个法利赛人。但是到耶稣迄个时代，这法利赛人已经拢变做是做表面的功夫啦，无去了解迄律法背后的精神。另外是一个某税收税，收税是当时阵大家看这人讨厌的人，因为伊是当时咧替罗马的殖民政府工作的人，是替外邦人来欺负犹太人的人，所以一般人拢真讨厌某税。所以耶稣一开始介绍这两种人出来，因两个人当时来到圣殿祈祷，这听故事的人一定讲安尼，耶稣一定是要学了法利赛人，要谴责这个某税。但是耶稣继续讲这法利赛人徛在祈祷徛起来，然后头悬悬，对上帝祈祷讲：上帝啊，我感谢你，因为我无亲像别人安尼，遐尼贪婪，遐尼不义，遐尼淫乱，
佫无亲像我边仔迄个某婿，我一礼拜检查2遍，佫奉献全部收入的1/10。你看我偌敬虔啊！这是即个法利赛人的祈祷。咱看伊的祈祷吼，完全是咧乒乓家己的敬虔。咧对上帝讲，我是对你偌尔重视，我都遵守律法所规定的一切，甚至比律法更较严格来控制家己。你看我遐尼好，遐尼敬虔咧服侍你。即个某婿完全无共款，徛伫，连徛我近即个圣殿嘛毋敢。连头举上天嘛毋敢，只有推家己的心肝讲上帝啊，可怜我这个罪人，只有做这个祈祷。两个人的祈祷完全无共款。最后耶稣做一个结论吼，那一般来讲就是一个大反转啦。大家原本底是了，所以耶稣要讹落这个法利赛人。要谴责这个某婿，但是耶稣讲：“我同恁讲，这两个人回去了，伫上帝眼中，迄个义人是这个某婿，毋是迄个法利赛人。因为上帝要将迄个自高的人降做卑微，却要高举迄个自甘卑微的人。所以这个时阵听众较听得出来，原来啊。”上帝是看人内心的上帝，一个骄傲的人是被上帝拒绝的人，反倒当一个认罪谦卑的人是上帝所接纳的。法利赛人上界大的问题就是，伊掠家己做义啦，伊认为伊比别人较好。甚至伊感觉讲，伊隔壁迄个某婿根本都无资格入来圣殿，只有伊这种人才配得入天堂，才配得称作义人。伊过头骄傲，反倒当互伊失败。伊袂晓去反省伊家己，会反省家己的就是迄个某婿，伊知影家己是一个犯罪的人。是未堪得上帝赦免的人，所以伊认罪，反倒得到上帝的赦免。所以耶稣基督嘛安尼人讲：你为什么只看见兄弟眼中的柴油啊，却无看见家己眼中的迄个大苦茶？大苦茶，你的眼中若有即个大的茶苦？怎样会当对你的兄弟讲，互我来去掉你眼中的柴油啊？所以耶稣讲，恁这伪善的人，先将家己眼中的这大柴苦除去，才能看清楚你兄弟的眼中的这柴油啊，来拣出来。所以牧师期待咱教会每一个兄弟姊妹，大家拢是家己会当反省家己的信徒。毋是去定罪的信徒，有时阵咱看去别人犯错，咱毋是去来定罪，反倒当是反省咱家己。如果咱伫迄款的情景，伫迄款的立场，咱敢会犯了相款的错误。所以，亲爱兄弟姊妹，毋通自义啦，爱自我反省。最后一项牧师要甲大家分享的，就是有自我反省了后。咱个爱谦卑落来，爱悔改，因为反省吼，好亲像咧照镜相款，会通看出你倒位无好。但是认罪悔改、谦卑，就是将这缺点来除去。伫骄傲这件代志，谦卑认罪会带来医治的效果。咱伫经文中间看见迄个收税，伊深知家己罪孽深重。所以，伊的动作就会表明出来。伊远远徛伫，连头都毋敢看天，对家己的胸坎讲：上帝啊，怜悯我这个罪人。这就是种认罪的态度。伊真心认罪悔改，所以得到上帝真正的赦免。
所以认罪有医治修复的能力。圣经同咱讲，如果咱家己讲咱家己无罪，就是欺骗家己，真理就甲咱无关系。如果咱向上帝认罪，伊是信实公义的，伊要赦免咱所有的罪，洗清去咱所犯一切的过错。咱古书的作者也安尼讲，所以你咱互相认罪，彼此代祷，互恁得到医治。义人的祈祷是大有功效的。所以咱也爱明白一件代志，要去除掉骄傲是真困难的，因为当一个人感觉伊家己真谦卑的时阵，伊就是骄傲。所以牧师若讲到这，你心肝想讲啊，今仔牧师这毋是咧讲我，我无亲像法利赛人遐尼骄傲吼，我足谦卑的吼，安尼你就是咧讲你啊吼，你着爱改变吼。啊，要安怎改变？上介好的方式就是求上帝来光照咱，互咱明白咱家己软弱的所在，去除掉咱的骄傲，谦卑认罪，安尼就的确得到上帝的怜悯甲赦罪。咱同心来祈祷。亲爱的主，阮感谢你的恩典，互阮伫你的面前领受你的话，求主帮助阮，光照阮，互阮看出阮家己的不足。会当反省阮家己，无做一个骄傲的人，反倒当愿意谦卑认罪，完全悔改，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